今天我来展示一下雪蟹的摆盘，这就是季节性非常短的一个雪蟹。然后我昨天逛大统华的时候，这么大个头的雪蟹，我在过去几年里面还算比较少见的，而且它非常的新鲜。你看底部一点黑点都没有的，这是我过去几年在各种的团购群里买雪蟹所没有见过的。虽然吧，它单价真的是贵了点，基本上它的单价赶得上温哥华地区人吃皇帝蟹的价格了。但是见到那么好品质的雪蟹，我还是忍不住买了一只。我做冻蟹的方法也很简单，就是将整个蟹倒过来，然后铺上姜片，然后蒸上个40分钟左右，室温放凉之后就放到冰箱里面冷藏个1个晚上。现在的蟹都已经蒸好，彻底凉透了。然后我来做一个冻蟹摆盘的一个视频展示。熟食砧板、处理熟食的刀、剪刀，然后一个尖头的筷子，就那么多。我马上开始。第一步，我们先将蟹腿全部剪下来。至于剪哪个地方呢？从蟹身开始数，这里有一个关节，然后这里再有一个关节。然后才到这个长蟹腿的这个地方，然后我们下刀的话是以第2个关节的中间这个地方下刀，我们这样剪下来。接着的话，我按照相同的原理，将剩下来的蟹脚全部剪下来。差点忘说了，蟹钳的部分也是一样的操作，从身子数起来第2个关节地方才下刀。好，接着的话，我们先处理蟹腿。基本上雪蟹的肉还是集中到它第1个长关节里面，关节对上一点点，剪下来，然后顺着这个红白相间的这个地方下剪刀。好，这边一刀，然后另外一边也一刀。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将这个肉摊开，中间的部分这有块蟹骨，我们将它拿出来。然后蟹的上腿部分我们就可以放到盘子里面了。来到蟹钳的部分，它有1、2、3个主关节，然后我们这里的话就从中间这个关节的中间的部分开始下刀。这个地方会有点硬，有可能你剪刀剪不开，所以的话我建议直接用刀找好这个位置，它这样出来的切口才会比较整齐。至于这个下面的关节也是一样的道理，将它1分为2。蟹钳的话，如果太硬，就是你剪开一边之后，这里我们把刀放进来，直接用刀去拍它。到了蟹盖部分啊，这是一只公蟹啊，把它这个尖的地方掰开，你可以看到里面其实黄还是很多的，所以的话我们拆出来的话要小心一点。接着的话就可以掀开它的头盖骨了，然后我们先来处理一下它这些鳃，我们把这些黑色的鳃全部撕下来，包括它前面这2个触角，用手掰一下。要说明的是，它这个蟹其实挺蛮高的，所以的话，你做这种操作的情况下，多多少少都会浪费一点点蟹膏，但这也没办法。接着的话就是上面这个类似于塑料袋一样的这个叶子，然后我们也是尽量把它修整掉。然后这里它还有一个应该是芯啊之类的那些脏东西，反正这个地方我们也要剔掉。然后可以看到里面它是先有籽，然后才有膏，所以这些籽的部分把它去掉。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用这种尖嘴筷子，尽量的话将那个膏保留到蟹肉的部分，我们尽量只是把那些不要的东西全部剔掉。好了，基本上这种情况呢下，把我们之前给蟹盖遮盖的地方再拿纯净水冲一冲，但这个步骤我们得小心点，就尽可能的要保留一些膏。Later， 在尽可能不冲到中间这个膏的情况下，我尽可能的将这2个地方和这个蟹腿的这个缝隙处用纯净水冲干净了。然后进一步的话，我们可以先用剪刀先修剪一下。这时候就很简单了，我们先中间一刀，你可以看到这个膏全部抹在上面的，还是抹回上去，还是用把中式刀会方便一点。水平方向1分为2，切入完之后，然后尽量把蟹肉往你刀把的这个区域靠近，找到受力点，一拍，这样就1分为2了。然后我们把刀上面的那些蟹膏尽可能的抹回到这个蟹肉上面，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进行最后的装盘了。这些都是砍出来的边角料，然后我给小伙伴看看成品。哇！我不客气啦。相比皇帝蟹，雪蟹的蟹肉更加的细腻以及鲜甜，所以用来做这种冻蟹绝对一流。而且它的季节非常的短，每年也就3、4月份可以吃到。所以如果喜欢吃蟹的小伙伴，今年错过了又要等明年了。今天的分享就那么多，
如果小伙伴是喜欢我这种超市买回来的海鲜整备以及做成食谱的视频感兴趣的，不妨给我一键3连，比心。